深夜，昏暗的街头，一个身材凹凸有致的醉酒女人正踢溜着两个大宝贝儿准备回家。就在她刚走到门口时，身后突然出现了一个戴着鸭舌帽的男人，一把捂住了她的口鼻。女人眼前一黑，就昏了过去。等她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已经被带到了一处偏僻的洋楼里，手脚都被人用胶带缠得死死的。而当晚的鸭舌帽男人正目露凶光地盯着她，缓缓伸出了贼手。点开视频的绅士们，大家好，愿你们在新的一年里财源滚滚，万事如意。好了，多的不说，少的不唠，今天我们将通过暴力法则这部由真实事件改编的韩国犯罪片，好好了解一下发生在韩国的校园暴力事件。得，视频开头被绑的女人名叫乔美珠，上大学时是个典型的小太妹，靠着美貌纠结校园恶霸，为所欲为，一天不欺负同学她就浑身难受。这天乔美珠盯上了同班同学伊若吉，当晚就找来恶霸小罗和小谷两人，对其进行了一波拳脚伺候。好巧不巧，刚好被伊若吉的哥哥伊强吉撞见，这哥们儿正是视频开头的鸭舌帽男人。当时的伊强吉还不够强，看见亲弟弟挨揍，他也只是上前吼了两句，始终没敢动手，反而还被小罗几人给逮着炫了一顿。此事过后，乔美珠、小罗、小谷这三个瘪犊子更是嚣张的不能行，每天上课铃声一响，他们就会将伊若吉带到学校附近的一个破旧仓库里变着法子折磨，什么窒息水疗、高音破耳膜、双人爱情剧拍摄、汽油浇身、棒球棍按摩、歌词刺青，诸如此类，简直残忍至极。然而可悲的是，伊若吉一向懦弱惯了，始终没敢报警，也没敢告诉家人，唯一能做的就是将自己所经受的一切痛苦写进日记本里，希望有朝一日能被人看到。更可悲的是，无论是作为哥哥的伊强吉、姐姐大美以及妈妈露娜，全都没有察觉到他的异样。就这样，日子一天天过去，伊若吉被折磨得已经接近崩溃。终于在这个夜晚，乔美珠三人又一次逮住了伊若吉，他们把伊若吉带到天台，逼着他舔乔美珠洒在脚趾上的酒水。这一次伊若吉终于硬气了一把，拼尽所有力气撑开了三人的束缚，对着他们来了一波含妈量极高的贯口单人相声。然而片刻之后，骂声戛然而止。与此同时，伊若吉从天台上坠了下来，当场失去了声息。很快警察来到这里，经过一番调查之后，给出结果说是伊若吉死于自杀。另一边，正在送外卖的伊强吉在听到这个消息后，第一时间赶到了医院。母亲露娜和姐姐大美哭得泣不成声，伊强吉透过玻璃看着已经变成尸体的弟弟，情绪也是瞬间崩溃，无力地靠在墙上痛哭了起来。或许他们现在唯一能做的也只有哭上一场了，毕竟警方已经给出了自杀的结果，他们无法将这场悲剧怪罪给任何人。可是话说回来了，伊若吉当真是自杀吗？不出意外的话，这其中肯定是有点猫腻的。第二天，伊强吉来到伊若吉的房间整理遗物，无意间翻到了伊若吉生前写的日记，上面清晰地记录着乔美珠三人对他所实施的暴行，每一次的时间、地点以及所承受的痛苦，他都写得一清二楚。伊强吉强忍着悲痛，认真地看完了整本日记。在翻看的过程中，伊强吉的眼珠子愈发猩红，红得可怕，红得渗人。接着，只见他缓缓地来到日记本上写的旧仓库。之前，乔美珠他们用来折磨伊若吉的水枪、棒球棍之类的东西，都还在这里安静地躺着。伊强吉看着眼前这些东西，突然生出了一种感同身受的感觉，表情瞬间变得狰狞起来。在这里，他跪地痛哭，并发下毒誓，一定要将弟弟所受到的所有痛苦都如数奉还。打定主意之后，伊强吉率先辞掉了外卖员的工作，而是在一家中国武术馆当了打杂员工。在这儿上班期间，他苦练中国功夫，无论黑夜白天，都能在武馆的路灯下看见他挥洒汗水的身影。就这样练了三年左右，伊强吉真的变强了，他不再惧怕别人的拳脚，也拥有了敢于说不的勇气。在弟弟三周年忌日这一天，伊强吉展开了复仇行动，
他先是在郊区租了间空房子，接着又找到了办证贩子，买了一套假牌照，换在了自己的车上，用来掩人耳目。随之他又来到五金店，买了胶带、汽油、拖车绳、锤子、斧头以及各种利器。将这一切准备就绪之后，伊强吉转而来到网吧开了台机子，通过校园网依次查清了乔美珠三人现在的情况。通过校方资料显示得知，乔美珠凭借自己的花招征服了几个知名导演，如今摇身一变成了清纯可爱的小明星。小罗则是因为多次犯错一直在留级。至于小谷，他现在自己开了一家修车店，小日子过得倒还算是不错。掌握这些信息后，伊强吉开始逐一攻破。第一个目标是乔美珠，通过大半个月的跟踪，伊强吉顺利摸清了乔美珠的活动路线。他每天一大早就会去给各大导演进行服务，一服务都是12个小时，等他回到家的时候已经是深夜，这正好给了伊强吉动手的机会。这天深夜，乔美珠独自一个人醉醺醺地走在回家的路上，眼看就要来到小区门口，伊强吉看准机会，猛地用提前撒了药水的毛巾捂住了乔美珠的口鼻，不过多时他就昏了过去。等到再次醒来时，已经被伊强吉带到了郊区的空房子里。乔美珠看着伊强吉恶狠狠的模样，瞬间吓得浑身哆嗦，哭了好长时间才算是稳住了心神。接着乔美珠试探地向伊强吉问道，大哥，你绑架我是求财吗？我可以给你钱，要多少都行。结果伊强吉连理都没理，就把头别到了一旁。见状，乔美珠再次开口问道，大哥，你要是求色的话，那就更好说了，你给我放了，我好好伺候你。对此伊强吉依旧没有回答，而是自顾自掏出弟弟的日记翻了起来。乔美珠看着日记本中的内容，瞬间不淡定了。原来这哥们儿既不劫财也不劫色，而是为了复仇的。想到这里，乔美珠立即哭了起来，向伊强吉苦苦哀求放了他，结果自然是不可能的。伊强吉为了复仇已经准备了3年，这3年里他无时无刻不在想着弟弟遭受的痛苦。看着乔美珠可恶的模样，伊强吉恨不得马上弄死他，可那样的话就太便宜他了。伊强吉早在3年前就发了毒誓，要把弟弟所遭受过的痛苦一一奉还。伊强吉毫不留情地扯住乔美珠的秀发，将她从椅子上拽到了一个装满水的鱼缸前。在乔美珠撕心裂肺的叫喊声中，伊强吉狠狠地将她摁在了水缸之中，每次都会在乔美珠憋得青筋暴起之时她才会松手。就这样一次又一次，直到把乔美珠折磨得小便失禁才算结束，因为他们曾经就是这样对待伊若吉的。接着是第二个项目，高音破耳膜。伊强吉拽着乔美珠湿漉漉的头发，将她带到了隔壁房间的角落里，立着一个半人高的大音响，还有一个音质超赞的大耳机。伊强吉将乔美珠捆结实后，打开音乐，把耳机套在了乔美珠的头上，随后把音量调到最大，瞬间乔美珠的表情变得狰狞起来，巨大的声响瞬间震得她头皮发麻，想死的心都有了。更难受的是，伊强吉还用一只脚狠狠地踩在她身上，她想动一下都不能。一连10多分钟过后，乔美珠脸色变得煞白，看那模样跟丢了半条小命似的。不过这才刚刚开始，酷刑还多着呢。伊强吉恶狠狠地将乔美珠的衣服扯了个精光，随后将她带到浴室，不断用刺骨的冰水浇向她的身体，一盆接着一盆，乔美珠的鸡皮疙瘩愣是一秒都没落下。这一遭折腾完，乔美珠再次晕了过去，而伊强吉则是开始对第二个目标小罗展开了行动。与此同时，警方也接到了乔美珠经纪人的报警电话，说是乔美珠已经失联24小时了。警方通过调查很快就锁定了伊强吉，于是就蹲守在了他家中等着鱼儿上钩。再回到伊强吉视角，他考虑到小罗是个攻击性较强的家伙，于是就找到黑贩子买了把手枪。在购枪过程中，办案警察让露娜拨通了伊强吉的电话，怎料电话刚一拨通，露娜就不按套路出牌，直接就供出了警方的目的。一听这话，伊强吉连忙躲了回去，可还是被警方锁定了通话位置。
不过幸运的是，他的手机不小心塞到了黑贩子的提包中。警方顺着定位来到时，一强吉已经来到学校，见到了曾经欺负弟弟的小罗。这哥们儿还是死性不改，又在学校门口欺负同学呢，那大嘴巴子给人家揍得咔咔直冒汗。一强吉看着这一幕，联想到了弟弟被折磨时的画面，瞬间变得怒不可遏。他顾不得隐藏身份了，二话不说拽着小罗的头发就是一顿胖揍，要不是边上有人，估计他都能直接给小罗干死。冷静下来之后，一强吉将小罗带到了空房子。此时乔美珠已经醒来，正好可以进行下一项双人爱情剧拍摄的酷刑。刚开始小罗还不愿意服从，直到一强吉掏出了枪，小罗瞬间变得背负，乖乖地脱光了他们两人衣服，在一强吉架好的镜头下展开了一场切磋，随后是歌词刺青。当时乔美珠拿着刀子愣生生在伊若吉背后划了一整手两只老虎，而如今一强吉对他的要求也不过分，划上一句不给小编点赞是笨蛋就行了。说完之后，一强吉拿枪抵住小罗的臭狗头，让他开始在乔美珠的美背上开动。在这般威胁下，小罗十分乖巧，规规矩矩地刻上了一行大字，给乔美珠疼得龇牙又咧嘴的，看那架势就差哭爹喊娘了。复仇计划进行到这儿，也就乔美珠受了不少罪，接下来就该整治小罗了。一强吉拽着这哥们儿来到了当时他们折磨伊诺吉的旧仓库，二话不说抄起棒球棍就是抡，一连揍了半个小时，差点给小罗干死。幸好在最后关头，一强吉恢复了一丝理智，这才算是不情不愿地收了手，又带着小罗来到了空房子。将陷入昏迷的小罗丢进卧室后，一强吉继续对乔美珠动手。只见他拉来满满一桶汽油，毫不犹豫地给乔美珠浇了个透心凉。在乔美珠竭力的嘶吼下，一强吉缓缓掏出了打火机，眼看就要朝着乔美珠丢过去，不曾想小罗突然醒了过来，这家伙抄起小锤子就是一顿疯狂乱砸。一强吉在挨了两三下之后迅速反应了过来，随即两人扭打在了一起，小罗逐渐落入下风，乔美珠急忙扭动着身体准备上前帮忙。不料一强吉猛地发力，一个大逼斗直接给乔美珠干昏个灯了。第二天一早，乔美珠才算是再次苏醒，她惊奇地发现自己的手脚竟然都被松绑了，而且一强吉也倒在了边上昏死了过去。风水轮流转，乔美珠抄起锤子疯狂地砸向了一强吉的后脑，一连砸了七八分钟，鲜血流了一地，她才算停下了手上的动作。然而还没等她来得及开心，突然发现这个男人竟然是小罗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一强吉的圈套，他故意解开了乔美珠身上的绳子，又故意和小罗换了衣服，为的就是看他们自相残杀。接着一强吉再次掏出了打火机，瞄准了乔美珠所在的位置。然而就在这个关头，意外再次发生，负责查案的警察赶到了此处，用枪抵住了一强吉的后脑。不过面对如此状况，一强吉也只是愣了那么三五秒，就再次抬起小臂将打火机丢向乔美珠，但是他最终还是没能得逞，又来了一位警察抓住了他的胳膊。随后两位警察合力将一强吉捉拿归案，而乔美珠则是重新回到了导演们的怀抱。第二天，有关乔美珠被脑残粉绑架的新闻铺天盖地地传了开来，一强吉被关在了警局，准备等待审判。与此同时，乔美珠在经纪人的陪伴下也来到了警局，打算提供口供。两人再次碰面，乔美珠竟然还敢猖狂，对着一强吉说了一句，你和你弟弟一样都是窝囊废，等着做大佬吧你。一听这话，一强吉瞬间爆发，猛地将瓷碗摔了个稀碎，接着抄起碎片拼命地往嘴里塞，整了一波自杀的戏码。在场的警察迅速反应，打开了牢门，准备制止一强吉的动作。就在这个空档，一强吉抄起了一个锋利的碎片冲了出去，一个猛子扑向了乔美珠，二话不说对着脖子就扎了下去，咔咔五六下怼下来，乔美珠当场饮恨西北，结束了罪恶的一生。目的达成后，一强吉又抢了一位警察的配枪，朝着自己的嘴巴来了一下，当场见了上帝。故事发展到这儿还没结束，三个大恶人中的小谷还没有遭到应有的惩治呢。
接下来该有一强级的妈妈露娜出场了。她在得知了小儿子被折磨致死的事情后，第一时间找到小谷，用了一点小手段将其骗到了大美的餐厅，然后趁其不备，母女二人合力干死了最后这个小犊子，最后露娜独自担下了罪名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见了。